大家好，我是 UNA Art 国际美术教育的李校长。我们现在呢是在罗德岛作品集培训中心，那么这个位置呢是我们培训中心的一个艺术长廊。那么这个艺术长廊呢，主要是展示了我的一部分的板图画的作品。那么也有很多家长和同学问。李校长，你们学校的升学率这么高，有什么秘籍吗？可不可以阐述一下？好，那我今天呢就介绍一下板图画派。板图画派呢，是我在2010年来美国之后，开始在美国进行学习研究形成的一个画种。那么这个画种呢，目前呢，它在纽约地区，包括在迈阿密。还有包括在荷兰，都有一些犹太人的公司在经营我的作品，那么非常的荣幸，我的版图画呢被目前被4家的犹太人的公司签约，我是他的签约画家。那么在这几年呢，一直都在从事专业的美术创作，每一年呢也参加纽约的国际艺术博览会。也参加迈阿密的国际艺术博览会，娄氏基金会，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犹太人的艺术品的经纪公司。那么整个公司签约呢，有70多位画家，那我是华裔画家当中唯一的一个。那他的这个作品呢，都是卖我的版图画的无限量版。那么在亚马逊上也都有。大量的销售，并且销售业绩还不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幸运。那么我在曼哈顿的画廊当中也有销售，曼哈顿的画廊阿姆斯特丹画廊，我也是他的签约画家。阿姆斯特丹画廊呢，目前它是在曼哈顿是排前10名的专业画廊，画廊的老板呢，是荷兰人。成立有100多年，所以呢，我也是他的签约画家。那么还有纽泽西的艺术馆，艺术馆呢也大量的收藏我的作品，应该有几十幅画都在他那里面被收购，并且负责展览和销售。版图画呢，我于去年美国的版权局给我颁发了版权证书，那墙上这些所有的作品。都是板图画的，用板图画这种形式呢来表现。那么大家看到我所有的作品，它的主体人物都是用素描来完成。那么板图画，我的定义把它定为是极繁主义。那么极繁主义主要的表现呢，就是一幅作品可以记录一个人的一生，可以记录一个家族的。一个时代也可以记录一个事件，所以呢，这样的表现呢，它能够极大的丰富每个人的不同时期的一些场景。那么它的绘画技法呢，主要就是用铅笔的素描或者炭笔的素描来画主体物。那么背景怎么来处理呢？背景我们是用肌理把它完成，利用图片粘贴。来把它完成每一个时期的一个故事，那么这幅作品呢，大家都看得到是玛丽莲·梦露。玛丽莲·梦露呢是美国著名的影星，在世界上都是影响非常的大，那么这幅作品呢记录了整个玛丽莲·梦露一生所做的事情，因为她是从事演艺，那么演艺界的明星，那么这上可以看到里边有胶片。胶片的展示把玛丽莲·梦露的职业作为一种表现。那么上面呢，还有她的这个童年，也交代了一下当时时期的总统。那么有玛丽莲·梦露的童年，用图片粘贴这种形式记录了一个历史。这个电放映机记录了玛丽莲·梦露从事的行业。这里面呢都是。非常非常玛丽莲梦露非常精彩的
很多的一些图片在里面都找得到。那么我出到美国之后呢，画的主要一些作品呢都是这些美国的流行文化，所以在曼哈顿还在画廊当中卖的还非常的不错，并且价格还不错。那么在前五年吧，那个阿姆斯特丹画廊卖我每一幅作品呢是$9,000。总体来讲呢，成为一个职业的艺术家，靠这个生活没有问题了，所以呢非常的幸运。那么这幅作品呢极繁主义，这里面也有玛丽莲梦露的 ID， 她的驾照，所以呢里边记录了很多很多她生活的一些细节啊，包括从她的童年到她鼎盛时期的演艺事业的再现，那么还有她的葬礼，这上面都有记录。所以这幅作品呢整个展示了玛丽莲梦露的一个时代，那个时期的方方面面。那么这上面有一个符号大家也看到了哈，两个圆圈，两个圆圈它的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美国的200年啊，所以呢美国到今天成立已经200多年，两个圈记录了当时这个巨星的各个方面啊。那么中间看到有一个性感的嘴哦，性感的嘴是玛丽莲梦露的一个标志性的一个标签，所以呢大家都能够记得住它。玛丽莲梦露呢真的是影响了更多的人，也是美国文化的一种标志，所以到今天为止这幅作品呢依然还在销售，但是这幅作品的所有权不归我本人了，已经被荷兰的一个画廊已经买了10幅，是暂存在我这里，因为现在还有很多的画廊在卖我的限量版。限量版这样的一幅作品啊，要复制260张，所以呢在美国经营作品它的限量版也是一种销售，也是一种渠道啊。那么这幅作品呢我是用这样的表现的形式把它表现出来。那么版图画它对今天我们的考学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或者有什么样的一个意义，那么我们就今天揭露一下秘籍之一。到目前为止我们有30几位同学参加了我们美国的著名的艺术学院的高考，那么其中一般的艺术学院要求学生都要完成20幅左右的作品集，作品集是衡量每一个学生是否能够进入艺术学院的一个检验标准，那么专业就是用作品集来检验。那么所以呢这个在中国的艺术生考试跟美国的艺术生考试有很大的不同啊。那么在美国有很多都是考纯艺，也有考设计专业啊。那么在美国呢这个考你的20幅的专业的作品集就尤为重要。那么版图画在整个我们的考生和教学当中起了很大的作用，差不多有1/5的作品基本上都是用版图画来表现。比如说和平的主题、动物保护的主题、还战争的主题、包括禁止大麻的主题，都是用版图画这种形式来完成。所以版图画的表现呢，它可以表现一个事件，可以表现甚至说更多更多的一些不同的事件在同一张画面能够产生。哦，那么大家都知道16世纪有达芬奇的最后晚餐，那是记录了一个瞬间，还有董希文大师的开国大典也是记录了一个瞬间啊，这些作品都是非常有影响力。那么版图画呢打破了空间，打破了时光，几十年甚至说上千年这样的一个历史都能够通过版图画来完成。所以版图画呢它可以包罗万象，
并且还可以在很多的材料上去完成它，完成一个主题。所以这个画的这个画法的诞生，为表达大主题又多了一种表现的形式啊。那么我在近三年来从事美术高考教学当中就大量的应用，所以呢很多的学生受益匪浅，并且这种画法和表现已经被美国的应该讲很多的艺术学院的考官都所认可。那么比如罗德岛设计学院2019年我们的学生拿着板头画去参加作品集日，那每年的作品集日呢在美国都有举办这个作品集日集中的美国的几十所大专院校在同一天为学生看他的作品集，那么学生呢拿着作品集会被每一个考官去帮助指导他的作品集。所以当时我们的学生拿了两幅这个版图画，还有一个这个一幅他创作的曼哈顿的一个建筑物，也是他的一个脊梁。那么在20幅画作品集当中挑出了3幅，他认为你创作这几幅非常的有创新，所以呢这个学生那么2019年以优异的成绩考上了罗德岛设计学院，并且每年拿到了30,000的高额奖学金时间过得很快，那么到今天呢已经他应该是大二了所以呢那么在2020年我们的学生当中也大量的应用了版图画，经创作了各式各样的作品集，也取得了很好的成绩2020年这些学生在罗德岛作品集培训当中100%的学生全部了考上美国的各大艺术名校，并且有5位学生拿到了近60万的奖学金所以版图画对整个学生准备作品集起到了很大的一个作用那么在这个长廊当中有我一部分版图画作品那么跟着我的镜头我也向大家展示一下旁边这幅作品呢是我的一个装置艺术这个装置艺术呢也是用版画版图画的形式来展现这幅作品呢是叫做见证上帝这样的一本书，它呢是源于圣经的很多的经句，还有记录了777个人物。那么这777个人物呢有各行各业，那么世界级的艺术大师达芬奇就是其中一个，那么他在艺术造诣上大家是有目共睹，所以呢他创作的作品最有名的就是最后晚餐，那最后晚餐就是记录了在圣经里面耶稣基督和12门徒的故事，所以呢他是层面有上帝的，所以目前呢777个人物呢总共是10卷书，里面有版图画，有圣经的经句，有作者的介绍，所以呢第一本这样的书很快就会出版那么很快呢也和这个更多的读者呢见面那么这本书呢也会在教堂当中或者书店有更广泛的这个传播，所以这个也是福音的一种传播。那么我本人呢也是一位基督徒。好，那我们接着往下看这幅作品呢也是版图画，是我来美国应该是第4年创作的作品大家一看就是华盛顿美国国父华盛顿华盛顿呢他也是现代文明的一种标志成立了
民主国家，哦，到当时呢，这个有各种场景，有这幅作品呢，也记录了很多当时的农业、当时的科技，还有清查事件，啊，美国的清查事件，还有华盛顿将军当时同英军作战啊这样的镜头。所以这里面呢，也有当时曼哈顿的地图，哦，那么英代表这个美国哈，所以呢，上面呢这些图片呢，还有记录了这个感恩节，啊，这些图片呢也记录了当时的这个独立宣言，啊，也有杰斐逊，啊，也有富兰克林，所以呢也有这个华盛顿总统手扶圣经宣誓的这样的一个镜头。啊，那么华盛顿将军呢，他也是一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所以创作的这幅作品也是我777幅作品当中的一幅。啊，那么同样上面有两个圈，当时呢也是我的创作符号，那么也是呢一个圈表示美国的100年。那么独立中就是华盛顿总统他的最大的功绩，啊，美国因为他而独立。那么在1789年到1797年是华盛顿将军他整个这样的伟大的一生在这幅版图画当中展现出来。好，那我们还可以往下走。版图画呢不但记录了明星，也记录了科技界，啊，那我们在这个今天这个互联网时期，大家都知道比尔盖茨的互联网，他的这个品牌享誉世界，所以这幅作品也是同样记录了比尔盖茨他的方方面面，是联合国的秘书长之一。那么在他在职期间非常的呼吁联合国对于战争、对于贫穷、对于解放很多的一些地方做出了更大的一些贡献，所以这幅作品呢也是展现了阿南在他期间方方面面的各种事情。啊，那么在联合国的政厅前有一个打劫的枪，是苏联的一个艺术家创作的，那么这个枪就标志着联合国的使命，也标志着全人类对于和平的一种向往，所以创作了一组，那么这是其中之一。那么在前几年呢，这幅作品呢整个系列的作品都在联合国呢进行了展览，得到了当时非常反响，啊，影响很大，所以呢更多的艺术家在里面办更多的一些展览，但是跟联合国有直接关系、直接展现联合国官员的作品，我们这个展览呢应该是属于到目前为止应该是唯一一次展览，所以得到了当时的联合国的官员还有官方的网站进行了大量的报道。哦，这就是用版图画的这种形式把人物、把事件记录下来，记录了当时的一个历史的情景。好，那我们这幅作品呢是在墙上，啊，这幅作品呢是对于美国的各大艺术院校的一个展现，啊，美国呢成立有200多年，那这里面产生了大量的世界知名的艺术院校，啊，比如说这个罗德岛设计学院呢，这个 Parsons 啊，FIT 啊，这个 SV 啊等等，在上面都能找到，哦，这些名校的足迹，所以这幅作品呢也是记录了美国的艺术学院，啊，那这个作品呢也是去年创作的，啊，里面呢也有大量的一些装置，还有这个图片粘贴，包括剪辑。
好，那我们到二楼再了解一下我们二楼的一些作品。嗯，这是我们的二楼。嗯，那么我们这个罗德岛作品集培训中心呢，它的位置呢是在纽约最小的一个州，是在罗德岛州普罗威登斯市，这个呢是罗德岛州的州政府。那么我们距离罗德岛设计学院呢开车只有6分钟，非常的方便，所以我们的教师团队也有几位罗德岛设计学院的教授是我们的教师团队。那么有了这么好的教师团队，才能保证打造同学们在一定的时间内完成二十幅作品集，那么能够走进美国的各大艺术名校。好，我们上二楼。还有这幅作品，这幅作品呢是戴德生。那戴德生呢，他是在中国一个很著名的一个牧师，哦，那么在应该是100多年前吧，他在对中国的这个，他是个传道士，哦，做了很多很多慈善的事情，所以呢，为了纪念他，我创作了这幅版画，这幅画呢也被收藏在《见证上帝》这本书里面来。好，这幅作品，也是我在2013年经历的一个重大的事件创作的这幅作品，啊，也是版图画，啊，2013年是我非常来美国不寻常的一年，哦，这一年呢，我经历了人生的生死的抉择。为什么这样去讲？当时呢，我在布鲁克林的工作室，因为创作作品，啊，工作到下午，应该是半夜，由下午到半夜12点多钟，开始创作《见证上帝》这些作品。那么在做这个作品的同时呢，已经很晚了，所以呢，我想到外面透透气，因为我们当时呢，那个工作室呢，是一个地下室，空间很大，但是呢，它是地下室，这个走到楼梯上去透透空气，因为这个地下室呢有一部分漏水，所以呢脚也非常的滑，那么在我到外面透完风之后回来的时候，一脚就踩空了，所以因为脚滑一下就摔下去了。当时在2013年的时候打了电话叫了救护车，当时呢我的手臂头还有腿总共3处骨折，尤其这个手现在还有钢板，包括腿也有钢板，全身总共加一起应该是100针，那么头上一个大口子也有接近缝了9针，所以这个作品就是记录了当时的状况，这是我当时在画画的时候穿的裤子，我把它做成了这幅作品，作为一个纪念。当时我用的手机，还有当时我用的拐杖，就是因为画这幅作品，画《见证上帝》的封面，所以就被摔伤了。里边这个裤子呢，整个是我当时摔伤的那个裤子。这个时期呢，是我做完手术，总共住院住了13天。我做完手术，拄着双拐，双拐这只脚还都打着绷带，所以这幅作品呢，就记录了我当时这样的一个情景。当时摔在地下室的水泥地上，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当时呢还算清醒，头部到处都是血，所以呢，板图画呢，它能记录你的方方面面，还有这个镜头，这是腿上当时拆完药线，
哦，差一点就是因为摔伤而导致断送了生命，啊，这是在住院期间，哦，打着绷带，然后腿部的伤非常的重，啊，这个也是在恢复期间。还有这个，我的主治医生呢，精心的为我治疗，所以呢，我很感激他。在整个画面当中，有我主治医生的照片在里面，啊，所以呢，这幅作品呢也在联合国呢进行了展览，当时呢潘基文这个秘书长，在一次机会当中，我也把《人类大事记》这幅作品送给了联合国，所以这里边呢记录了很多很多的故事，上边呢也有这个这个装置艺术，有纸壳啊，有当初我用过的刷子，所以呢我还是很坚强的同这个疾病在做斗争，这是最后呢这些是参加展览的这些作品，我也把它记录下来，所以呢在美国经历了很多很多，那么我也荣幸的呢被帕迪纳市的市长颁发为这个荣誉市民，因为我创作了很多的一些和平的一些作品，也被他们所收藏。好，那我们就看一下下一幅作品。这幅作品呢是一个艺术家，因为我创作的作品呢有政界的，有科技界的，有艺术界的，这是米勒。米勒呢也是我心目当中的非常崇拜的一位艺术大师，他扎根于农村，画的很多作品都是反映这个底层人的一些生活，那么他也有一幅非常著名的一幅作品，就是《晚岛》，那么他呢也是一位基督徒，那我就用装置艺术这样的一种形式，做成了一个十字架，把这个米勒大师的一些作品呢在上面都有所展示，这些作品呢里面的一些图片粘贴经过了处理，形成了这样的一个绘画的方法，这边呢也有更多的一些记录，都是他一些作品的展现，所以这个版图画呢主要是以人物画为主，以记录当时的事件和这个当时的一些历史的背景为主，展现出来。好，这幅作品呢是也是我在应该是14年吧创作的一幅作品，来美国之后呢，我的很多的在中央美术学院学的那些油画技法，那么到美国之后呢很多呢我又进行了一些重新学习，重新重新创新，在国内我是84年在中央美院上学，那么10年移民到美国之后，从整个绘画一下子就扎到了曼哈顿，扎到了西百老汇，因为那里面是画廊林立，每一天呢都可以跟这个画廊打交道，并且呢还可以跟很多藏家打交道，所以呢当时产生了这样的一个绘画的方法，也是受到了美国的很多的艺术家的一些影响。那么安迪沃霍他把照相技术用到了他的作品当中作为表现，我在思考为什么我们不能用素描把它绘画出来的这个人物作为创作的主体，完全可以尝试，完全可以改革，完全可以去创新，所以呢经过这样的思考和尝试，最后慢慢的就被厂家所认可，所以到目前呢版图画呢我的创作呢还在进行当中，这里面背景都采取的是机理，很多的机理都用在这个创作的，也有图片粘贴，也有素描，也有人物事件，
所以呢，这部作品呢，就是记录了奥本海默，他是美国的原子弹之父，所以这部作品呢，主要是展现了奥本海默的方方面面。他也是很主张和平的，也是极力的阻止原子弹的应用，所以呢，他这里边图片呢有很多的他一些观点，还有一些看法，这幅作品主要就是记录了奥本海默的一些方方面面。好，我们往下走。这幅作品呢，大家一看就认得出来啊，这是邓小平。好，邓小平呢也是我们改革开放的一位导师啊。那么发展才是硬道理，这是他讲的话。这幅作品就是记录了邓小平的一生啊，里边有他和这个夫人的一些图片，也有他童年在法国留学的图片啊，也有他跟各界领导在一起的图片，也有和家人在一起温暖家庭的图片的再现，所以呢也有跟美国建交的一些场景。整个作品融入了他的一生，一生做的大事，一生和他的外交，他的检阅，那么这幅作品呢就展现了他的方方面面。好，那么往下看，这幅版图画呢是我在曼哈顿也是卖得很好，也是记录了一位影星啊，这位影星一看就知道啊，他是这个非常非常著名啊，他是出生在1907年和1979年啊，他在世期间对于美国的影视界啊，对于这个电影的爱好者都有很大很大的一些这个精彩的镜头，西部牛仔是他的代表作啊，这个这幅作品呢也是记录了他这一生当中在电影界做的贡献。好，那么这幅人物画大家更是知道的啊，闻名于世，这是著名的米开朗基罗啊，世界著名的雕塑家啊，那他的代表作呢非常非常的多，最有名的就是谁都知道的，就是最后大审判，还有哀悼之基督哦，还有上帝造万物哦，这都是他的代表作。所以呢，米开朗基罗整个在人类的雕塑史上应该是中外驰名哦，所以呢他的上帝大审判非常非常著名哦，那我们也是用版图画这种形式把它展现出来啊，这是他的雕像啊，这是他画的这个著名的上帝、亚当与夏娃啊，这样的一个场景啊，这个大卫也是大家家喻户晓，这也是我在这个是2015年创作的啊，这幅作品呢也被楼市基金会呢大量的做成了无限量版啊，在这个亚马逊上也进行销售。还有旁边这幅作品呢是我们的国父啊，这个孙中山。孙中山呢其中也是一位基督徒啊，这里边呢记录了他的方方面面啊。孙中山呢他在这个推翻帝制在这个三权独立，在中国走向民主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啊，所以这幅作品呢也是记录了孙中山啊，一个非常值得尊敬的一位人士啊，所以呢创作了这幅作品。那么孙中山的诞辰上也用了这幅作品做了这个背景啊，所以我非常非常也是很崇敬的一位领导啊，这是也是政治界的一个创作的一幅作品。好，那我们到这边看一下。
这部作品呢，大家一看就能知道是谁哈。这是这个行为艺术家艾薇薇。艾薇薇呢，那么也是很早期来美国，做行为艺术的一位中外知名的艺术家。这上面呢也记录了他的很多的一些作品啊。那么著名的作品呢，大家有的也都是家喻户晓啊，行为艺术家也很有代表，并且呢有的很多的一些这个事迹呢也都被广泛的所这个流传啊。他的一些图片展示不同时期由他的学生时代还有他的这个创作时期包括这个一些维权方面他成为了一个当今很有影响的一位艺术家，所以也是我很敬重的一位艺术家之一这个也都是在美国也有十几年二十几年的一些经历，所以我们也有同样的经历，所以呢就创作了这幅作品也是为了是一种时代的纪念吧。那么这幅作品呢也是爱因斯坦。爱因斯坦呢在这个美国最后生活的这段时间有这个我曾经做过爱因斯坦的作品呢也做过有差不多有七八幅吧并且基本上很多呢都被市场所认可也有大量的一些作品呢被这个美国的厂家还有中国的厂家包括一些这个博物馆也有收藏。那么今天呢就介绍到这里，介绍了我的版图画。那么希望对大家对考学能够有所帮助。那么我们目前呢在 YouTube 上，在国内的优酷上 ,B 站上都开设了自己的频道。那么这个频道呢，我们其中也有名家介绍，这个也有作品集分析，也有这个教学，并且是八门教学，包括素描、色彩、油画、雕塑、版画、装置艺术等等，总共八门课程，我们都陆续的在上面进行上传，进行展示，希望这些作品呢能够给大家有所帮助。那么不管你是在国内还是在非洲还是在大洋洲，在什么地方都可以看到我们的视频。那么版图画源于六大板块，它是一个极繁主义就是它有浩瀚的内容，有浩瀚的内容可以展示，所以这是版图画的一大特点。那么版图画的三大构成是素描主体人物、背景色彩构成、图片粘贴讲故事，这就是版图画的三大要素。好，谢谢大家的收看，下次再见。